现在烧彻底退了，但是咳嗽越来越多，这是好转了还是严重了？今年肺炎的孩子太多了，发烧咳嗽一个接一个。总有家长问我，马大夫，我家孩子肺炎，现在烧彻底退了，但是咳嗽越来越多，这是好转了还是严重了？这种情况通常属于疾病的恢复期，所以还是好转了。因为孩子不发烧了，说明感染已经控制了，病原体基本被消灭了，但是呼吸道并没有完全恢复，黏膜还有充血、水肿等炎症反应，还会有像痰等炎症分泌物，就像有些人说的上痰了，但这些痰不能一直留在气道内，需要把它们咳出来，所以咳嗽就增多了。这种情况通常不建议使用什么止咳镇咳药，因为那样往往不利于痰液咳出，你不咳，痰怎么排出来？当然，如果痰液较多不易咳出的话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一些化痰排痰药，但不是止咳镇咳药。有些孩子咳嗽没有痰，干咳或者有少量的白痰，尤其是早晚或者运动后出现或加重，咳得很频繁，时间也长，有的1-2个月不缓解。这种情况通常就是我们所说的感染后咳嗽，主要是因为呼吸道黏膜被病原体破坏了，导致这个呼吸道敏感，出现了气道高反应，有点刺激就会咳嗽。如果咳嗽不严重，无需用药，等气道黏膜慢慢修复后就好了。如果咳嗽很频繁，影响到了生活休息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控制气道高反应的药物。过敏体质的宝宝可以同时使用氯雷他定等抗过敏药物。总之，大家要明白，咳嗽是一种对人体有利的自我保护机制，是为了把气道内的分泌物或异物等排出来，所以不要盲目使用止咳镇咳药。如果咳嗽过于剧烈频繁，影响到了生活休息，建议咨询专业医生，先判断咳嗽的原因，然后再对症处理。我是马大夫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你想知道的。